好小子，还是你会办事儿。那是，得回家给我爸爸玩去。嘿，真有玩意儿。说相声呢，咱听会儿，听会儿，听会儿。说你们的，说你们的。得嘞，哎，那咱们再伺候几位爷爷。再说一个，哎，咱们再来一个。当年什么样的状态都有啊，过去的儿童也没有玩具，都这样啊。清朝末年那会儿，就是在地上演出，刮风减半，下雨全完，而且什么样的观众都会有，有时候艺人们是非常尴尬的。哦，那提高了吗？哎，提高都谈不到，糊口而已。本来演得挺好，一刮风一下雨，观众就都散了，而且各式各样的观众都会有。你看这三位，是啊，啊，这个当时的富六代，就这样的。哎，不过艺人们跟咱们来说，在当时那个状态下。是生活在社会的底层，不容易。对对对对对对啊！那您会说这个吗？我会说这个吗？对，就说这个。不老会的，我还很年轻，还很年轻。你要干嘛？您说一个。我说一个。玩玩。我不是人家这单位的。没事。人家说。列位辛苦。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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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这个见面到辛苦必定是江湖，都是干这个，这是老话。您才来啊？才来您呢？哎，对了，刚才说这才来其实也是相声艺人招揽生意的一个手段，我们叫元年子。哎，站在这儿跟街上大伙一说，好像都认识似的。对呀，把观众就叫过来了。哎，包括之前打板儿，谁打板来着？高老师，你看看，这俩是打板的，这是扛帆的啊。这不挨着，这都是一个团体里边，咱们一块儿。热闹热闹吧，咱们说一段啊，咱俩说一段好吗？可以呀、啊。嘿，你瞧瞧，我们卖卖力气，咱们说一个怎么样？咱们照着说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啊，这不老少爷们都跟这儿呢吗？哎，咱们得卖卖力气，应该的。好好说一段，错不了。谁也别偷懒儿。哟，偷懒的话可不成。谁偷懒谁有报应，是吗？好吗？谁要是今天跟这儿亏心，怎么着？让他陪麻带笑，哭他爸爸，行吗？好，这就是这是。